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唱秋、米秋，台语安尼写，唱秋、米秋。先来讲米秋，低调收敛，唔敢假笑，不敢太嚣张。台语讲米秋，伊自从去互人家检举了后，就较米秋咯。因为有人甲点，伊即摆加进米秋，无哦，拢嘛安尼歹叫，样样要甲人疼食落腹。米秋的反义词，颠倒的意思就是唱秋，嚣张、狂妄自大，就是唱秋，就是咧讲人臭样嚣摆。做人唔通受唱秋伤嚣摆，俗语讲嚣摆无落魄的久，唱秋嚣摆拢是一时久尔尔。人一旦落魄失势，要翻身是千难万难。有人就是会安尼哦。当你好康，当你好过，是安尼欢爸爸唱秋臭样，这种人就会去互人家纠缠，嚣摆无落魄的久啦。人咧做天咧看啦，我目睭闭金金，等要看伊的下场。若唱秋米秋的秋，有一句俗语：无日唔知斗，无秋唔知老，无出日头唔知影时间已经中昼。无流喙鬚，唔知影家己已经老了。这句俗语是社会人的感叹，生命短暂，时间过得真紧。今仔日的台语字唱秋、米秋，实在真趣味。